小心孩子蹦掉了。快坐下。回来，我真的回来了。这两套杠不是我画上去的，是真的测出来的。行，我看见了，我看见了，上面有你的尿。你们太厉害了，一击命中啊！我就知道我可以，我就知道我可以。他怎么不高兴啊？我是突然接受不了这个事实 ，Party 女王马上就要变成一个孕妇了。我觉得我们应该开一个小派对庆祝一下。来个杯。冬眠，我一定要跟你喝一杯。我特别羡慕你，羡慕你的有主见，羡慕你的自信。我干了，干了！谢谢可风。可风，其实你现在也已经很牛了，你把杨大为一个人扔在家里，自己出来鬼混啊！我们大家赶紧为可风鼓掌。冬眠姐，以后我就有一个重要的任务了，就是无时无刻的照顾你这个孕妇。谢谢冰冰。棉姐，我觉得我应该敬你一个，谢你提前有机会让我学会照顾孕妇。乖。哦，对了，可风，我怀孕的事情你可千万不要告诉齐明峰啊！当然 ，It's our secret 。We are secret。干杯！来。我说什么呀？